男孩得到了新玩具，凭借着它又是射鱼又是抓鸡，简直不要太快活。今天奶奶送了自强一个新玩意，他正在练习怎么使用这把木头弩。从他嘴角的笑意不难看出，他非常喜欢这个新玩具。毕竟有哪个男孩能够抵挡得住这种诱惑？小时候要是有这玩意，那一定是全村最靓的仔。奶奶正在一旁忙着给自强制作竹箭，自强接过竹签装进背篓就出了门。他有些等不及了，想要去山里试试威力。来到离村不远的山坡里，鬼头鬼脑的四处张望，想要寻找到今天的猎物。你还别说，这里还就真有一只鸡，也不知道是谁家养的，但是这里前后都没有人家，那就当它是野生的了。自强小心地摸了上去，瞄准了这只大母鸡，果断地扣中了扳机，可惜好像没有射中。要我说，还不如直接上手抓。这只鸡好像并不怕人，但自强并不这么认为。要是能射到，那也是乐趣的一部分。再次射了出去，好在这次是射中了。他赶忙上前抓起这只受伤的母鸡，正要把它绑起来，就听到远处传来另一只鸡的打鸣声，这让他加快了动作，直接把鸡丢进了背篓，拿着弩就仔细地寻找起来。听声音应该是在山坡之下，可惜找了一圈也没找到，只好回到背篓处准备回家。刚没走几步，一根枯树枝拦在了跟前。自强想了想，取出了柴刀，就挥刀向着树枝砍去，正好砍成段，拿回家可以炖鸡。很快这根树枝变成了整齐的柴火。自强在边上捡了件破衣服，用刀割开，扯了根布条出来，用来将柴火捆扎好，扛着它就向着家里进发。回到家中，给奶奶看了下打到的鸡，奶奶一看就明白了，这准是谁家的鸡跑丢了才会被自强抓到。既然这样了，也不好说什么，要是苦主找上门来，大不了赔他一只鸡就是了，反正自家院子里也养着不少。他吩咐自强先去烧壶水，中午就当加餐了。等着处理完鸡，他们决定换个口味，以前都是吃的鸡块，今天就来个炖全鸡。自强坐在奶奶身边，分享着今天打猎的过程，途中为这锅鸡简单的加了点盐。就这样炖了1个小时后，鸡肉也熟透了，配合着蘸水，一人一个大鸡腿，吃的那叫一个爽。虽说不是真正的野鸡，但从这鸡蜡黄的表皮也可以看出，它一定是只老母鸡。一顿饭结束，整只鸡也只剩下了2个鸡爪子。第二天，自强带着弩来到了河边。既然昨天能猎到鸡，那么今天没理由射不到鱼。可鱼并没有那么好找，反倒是找到了一片野蕨菜。来都来了，那自然是不能空手而归，先采些回去做个保底。下到小河里还摔了一跤，好在没什么事，用水泼了泼膝盖，也就没那么疼了。正所谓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功夫。正当他漫无目的地向上游走去的时候，看到河岸旁居然躲着2条大鱼，直接抓没有抓到。他跑到一边上好了竹箭回来，连续射了好几根。毕竟是小孩子的玩具，就算射中了也是毫无威力。最后还是靠着运气射进鱼鳃，这才把大鱼抓起。就这样边玩边追，直到他逮到第2条大鱼，这才心满意足地离开。来到村子，一位在掰玉米的大妈叫住了他，和另一位大妈一起买走了自强的鱼。自强回到家，乖巧地将钱交给了奶奶。奶奶数了数，并没有打算要，自强却还是叫奶奶藏好就行，他用不到钱。几天之后，自强又来到了河滩边，这里也有着一株五鸦果树，虽然长得和上次摘过的那棵长得差不多，但并不在一个地方。他在地上捡了颗果子劈开来，尝了尝，味道还是不错的。只有过了自强的挑选，他才会拿到街上卖。得益于这些果子坚韧的表皮，直接往下丢就可以了，并不用担心摔烂，这也让他摘起来方便了许多。一股脑爬到最高处，一颗颗果子被丢下来，花了些时间采完了整棵树。自强下到树下，收起随意丢在地上的果子，别看只有一棵树，没想到还是装满了背篓。由于这些五鸦果都是连着皮吃的，细心的自强来到小河里，倒出所有的果子，在河水里都清洗了一遍，再收进背篓里。回到家中，取来了塑料袋，奶奶陪着他来到了街上。照例是靠着村民的照顾，
卖起来也是非常的快，只是绕着街道走了一圈，果子就已经卖完了。这样的日子虽然平静，但自强显然是无忧无虑且快乐着。今天一大早，自强又来到了田野中，背篓里放着上次夜钓用过的钓竿。他瞧了瞧边上的小池塘，决定就在这搞一把，取出柴刀，劈开边上的杂草，对着地面就刨了起来，直到他翻找出几只大蚯蚓。这可是钓鲶鱼的最佳饵料。之前自强就在这个池塘里抓过鱼，里面可是有着不少鲶鱼，给所有鱼竿挂好了饵。自强解开鱼线，熟练地抛到了水中，钓竿牢牢地插入到岸边的泥土中。围绕着池塘不同位置分别布置好鱼竿，自强来到了玉米地里。当初在种玉米的同时也撒了一些菜籽，现在已经半大，到了可以采摘的时候，这成片的菜自家也吃不完，倒不如择一些长得好的拿到街上去卖，也好补贴些家用。不过出来的时候并没有带剪刀，只好将整株菜拔去，再用手悬吊根部，一摞摞菜被他码得整整齐齐，摘得差不多了。自强从背篓里拿出竹篾，将菜一捆捆打包好，这样卖起来也方便些，至少卖相不错。整理好所有蔬菜，自强背起背篓向着池塘走去，是时候去看看有没有钓到鱼了。提起第一个钓竿，结果什么都没有，饵倒是被吃完了，就是不见鱼。自强也不着急，今天他放的竿可不少，终归会有收获的吧。果不其然，仅仅是第二竿就拉出了一条黑鱼，这还不算完，后面又都拉出了2条大鲶鱼。本想着放到背篓中，但鱼腥味会弄得这些菜也没法吃了，所以干脆连着鱼竿扛在了肩上。这要是被钓鱼佬瞧见，一定会说他是活脱脱的炫耀。来到下一个点，提起来就是一条，实在是太爽了。不过偶尔也是有空竿的时候。就这样收完了所有的竿，自强像个老渔民一样，趁着天黑之前回到了街上。新鲜的鱼和菜都要尽快卖出去，自强直接在熟悉的大哥门前摆起了摊。这时也可以把鱼取下，装到塑料袋中。这边刚整理好，一位带着女儿的妈妈就靠了上来，先挑了2捆菜。边上的女儿似乎对鱼也感兴趣，大姐干脆也挑了2只。自强收了钱，开心地数着钱，继续等待起来。望了望另一头在吵闹着的孩子，只觉得自己的境界不一样了。同样的年纪，别人还在玩时，他已经在忙着赚钱，至少自己觉得是蛮好的。随着最后一点东西都卖完，自强收起东西，向着家里走去。几天后的一个清晨，自强和奶奶告别后就来到了山里。正当他在山道上走着，路边的东西让他一惊，拿了根树枝挑了挑，原来是一条小蛇。自强也不敢继续招惹，转头就向着山上跑去，一路小跑，生怕小蛇追上来似的。而这时他已经来到了柚子树跟前，这正是他之前摘过的那棵树。经过几个月的时间，这回柚子表皮已经泛起黄色，正是采摘的好时候。二话不说爬上树干，自强合理的利用树枝的造型，正好将背篓卡在了里面。那么接下来就是大丰收了，已经成熟的柚子一扭就掉。随着他爬到更高处，想要丢进背篓可就不是那么容易了。不过也不用着急，待会捡回来就是了。估摸着应该能装满一背篓了。自强下到树下，没想到常年爬树的他也有翻车的时候，直接一个屁股蹲坐到了地上。好在不疼，起身掸了掸并不存在的灰尘。他穿回鞋子，将掉在地上的柚子一个个捡起，装到背篓之中。眼见着已是装满，而地上还有一些，与其浪费了，还不如自己切开一个吃了算了。可以看到可能是野生的品种，导致它的皮非常的厚，切开厚厚的一角才能见到果肉。待到把包在果瓤外的白络都扒完，自强才吃到了里面的果肉。看他的表情也不知道是酸还是甜，总之吃完了整个柚子。他重新背起背篓，不过又遇到了新的问题，还是装得太满，一起身就往下掉。尝试了多次，还是抓在手上来的靠谱一些。沿着山间小道往下走去，不知怎么的，他忽然摔倒在了地上。原来是不小心踩到了个小型捕兽夹，也不知道是谁布置在这里让自强中了招。
他想要把捕兽夹掰开，可试了一下，力气太小，根本做不到。那么只好换个方法，朝着外面硬扯。也幸亏他穿着厚实的雨靴，要是换做之前他赤脚满山跑的时候，被夹到这只脚怕是要废了。艰难地把捕兽夹扯了出来，自强气愤地将它扔到一边，脱掉鞋查看起自己的脚。虽然还有些痛，但好在没什么大碍。他忍着痛收拾起散落一地的柚子。临走之前，他望了望还惨他的捕兽夹。懂事的他还想着能不能将陷阱复原，让放置的人不至于白忙活。努力了一番，奈何他也掰不开这玩意，还是算了，老老实实回家要紧。回到家中，在奶奶的帮助下将背篓卸下，自强忙不迭地脱掉鞋子，和奶奶说起今天被夹的经历。奶奶检查了一下，虽然没什么事，但还是取来了万能的药酒，给自强仔细地涂抹上。自强换上舒适的拖鞋，背起背篓，和奶奶一起出了门，来到路边随便找了个位置就摆下了摊位。就不说为啥每次来卖货都能卖出去，实在是因为他们卖得足够便宜，往往只有市场价一半的价格，早已在村子里打出了名气，就连开过头的大姐也忍不住返回来购买，所以根本就不愁卖，顺利地将一背篓柚子卖的只剩2个，这2个就留着自己吃吧，毕竟天已经黑了下来，他们还要赶回家中做饭。男孩在水中捞了一些青苔，反复清洗干净，没想到还卖出去一些。自强又来到了河边，今天可不是来抓鱼的。只见他拿出一个塑料篮子，就下到了河里，捞起一把水底的青苔，仔细地将里面的泥沙挑拣出来，这才放到了篮子里。原来他今天就是为了这些青苔而来，一般人都不知道这种青苔是可以吃的，属于野菜的一种。只是需要注意的是，采集的溪水水质一定要好，而且需要清洗干净其中的杂物，拿来煮汤或者晒干，吃起来也是有种海苔的味道。讲究点来说，这种青苔含有叶绿素、维生素和多种微量元素，非常有营养价值。只是随着国内工业化的进程推进，现在的小河里青苔一般也没人敢吃了。但我们可以看到，自强在捞的这条河里水流清澈见底，没有什么污染，所以他来捞上一些，看能不能待会拿来卖点钱。只不过这个工序还是很复杂的，最麻烦的是确保每下捞上来的青苔里没有沙子之类的杂物，不然吃起来硌牙，那可是坏了他努力打造起来的金字招牌。所以半天时间才搞了一篮子。自强将这些先倒到干净的大石头上，就又拎起篮子下了河。这里的青苔是真的多，尤其是在水深的地方。远处一位阿婆也在干着同样的活，不过形成不了竞争关系，因为根本采不完。待到自强又采满了一篮子后，他回到了背篓处，看了看2处的分量已是不少，他决定进行下一道工序。只见自强在大的那一堆分出一些装到了篮子里，拿起木棒洗了洗，就对青苔进行了敲打。洗过衣服的都知道，这样可以让里面的少量杂质再次跑出来，而且捶打过后吃起来的口感也更好一些。这还不算完，再次装到筛子里，浸泡到河水中，反复的涤荡几遍。最后沥干水分，足足经历了2轮这样的过程。自强在河边砍了些树叶，清洗干净后垫到了背篓底部，做到了充分的干净又卫生，这才把青苔团成了团放了进去。又是经过漫长的时间，处理好了另一堆青苔。自强收好了今天的货物，望了望已是不早的天色，背起背篓向着家里走去。他也没有回家，径直来到了小卖部门前，跟老板说了一声，就取出了青苔团子，默默地等起顾客上门。没等多久，第一个客户上门，买走了2团青苔。一边的狗子似乎对这些青苔很感兴趣，不顾自强的阻拦，一个劲的想要凑过来。玩闹过后，2个大娘分别买走了1团。正当自强以为只剩下1个很快就能卖完的时候，可这一等就等到了华灯初放，只有2只狗子在一旁陪了他许久。眼见着再无人来买，自强收起所有东西，有些懊恼地丢掉了树叶，心想下次再也不搞这玩意了。不仅卖不上价，还没人要。回到家中，奶奶已经在门口等着他，
顺手将钱交给了他。其实奶奶也怕钱放在他那，又要被他那酒鬼儿子霍霍了，但自强也是没有接回来，只是说叫他留着就行。奶奶拿着青苔准备煮了晚上吃，还是希望这样平静的日子能够多维持一段时间吧。男孩和奶奶一起制作了鱼篓，趁着下雨放到了池塘里，晚上收获了条大鱼。今天一早，自强已经砍好了竹子，正扛着它往家里走去，这正是为了让奶奶给他做一个新的捕鱼篓。回到家中，剩下的活就交给奶奶了。他沿着竹节将竹子砍至合适的长度，而后将竹筒分解成一片片竹片，最后要得到的就是这些竹篾了。之前但凡奶奶在做竹编，自强都会在一旁观看学习，如今也可以尝试着自己制作。不过编出来的东西歪七扭八，一看就是学徒工出品。他取来了家里旧的鱼篓，想要把自己编的盖子安进去，最后还是在奶奶的帮助下塞了进去，取来绳子牢牢地绑在收口的位置，这样的结构就能让进入的鱼无法跑出了。而奶奶在一边准备编一个新的，只见她在地上打好了底，随后利用竹篾的韧性逐渐编织成竹篓的形状。很快一个稍小一些的鱼篓成型，同样要配上防止鱼逃跑的收口。完成了2个捕鱼工具，自强带上它们就出了门，在路上顺带采了一些木薯叶，就来到了上次钓过鱼的地方。刚掏出要用得到的物件，天空就开始下起雨来，这也没有浇灭自强的热情，只是加快了点速度，3两下给鱼篓制作了个浮漂，并在里面塞入了刚采来的木薯叶，起到一个模拟水草的效果。最后自强拿出了带来的饵料，顺带混了一些蚯蚓进去，做好了准备工作。他来到了竹筏上，可以看到今天的水也是碧绿碧绿的，不似上次黄澄澄的浑浊。就这样划着竹筏来到深水处，自强将2个鱼篓一一放下，用竹竿将其捅到了河底，漂浮的瓶子就是用来定位的标记。最后自强在2个竹篓附近撒了些调好的饵料，嘴里念叨着鱼儿鱼儿快来吃。确认都布置好了，自强划着竹筏回到了岸上。那么接下来就交给时间了，先回家再说。时间来到晚上，自强帮着奶奶干完了家务，拿起了头灯，准备去看看今天下的地笼到底有没有收获。熟练地解开绳子，泛着竹筏来到了标记处，拉起第一个小竹篓。运气似乎并不站在他这一边，里边空空如也。不过也不需要担心，还有另外一个等待他去查看。这还没拉起来，就看到里面有着好大一条鱼，看这体型起码得有好几十斤重了。也不知道是木薯叶的功劳，还是他撒的那些饵料起了作用，总之是让他抓到了。本来这条大鱼待在里面也是蛮好的，可自强想着把它取出来，鱼篓可以再次利用，费劲巴拉的扯了半天也没拿出来，只好试着把它倒出来。可刚还一动不动的大鱼突然扑腾了一下，直接挣脱了出去。眼见着煮熟的鸭子飞了，气得自强把笼子砸到了水里，真是白欢喜一场，到头来什么也没捞着。他也不想在这伤心之地多待了，直接划着竹筏跑路，回到岸边拴好了竹筏，他只好有些沮丧地离开。这个男孩实在是太厉害了，靠着一张塑料布把小溪上下游围了起来，里面的鱼直接抓了个爽。也许是前几天下地笼溜掉了条大鱼，让自强有点耿耿于怀。今天他带着奶奶给准备的塑料布，带着一个大抄网就出了门，穿过山道，来到了一段离家比较远的小溪旁。为什么特意跑得这么远选择这里呢？原来河道在这里分成了左右2支，只需要在流量较小的一支用石块垒出一道堤坝，河水就会全部从另一边流走。那么垒了水坝这边下游必然会水流枯竭，这样就可以方便的在里面抓鱼了。随着自强的搬运，可以看到水流已然少了不少，下游也逐渐露出了河底的石滩。虽然已经在底下努力的塞入小石子，但还是不能阻止水从缝隙里流淌出来。正当他在忙着的时候，发现水里好像有什么东西，于是他赶紧提起抄网就追了上去。这应该是条大鱼，可追了一路还是让他给跑了。
在他摔了一跤之后，更是彻底失去了大鱼的踪迹。自强还是有些不甘心，沿着河道来到下游一块浅水区，他若有所思地瞧了瞧这里，是不是在这也垒上一条水坝？那岂不是这段水域里的鱼就任他抓了？说干就干，自强将河滩底部的大石块一一捡起，整齐地摆成一条直线，这样既能防止鱼儿逃跑，也不妨碍水继续流走。聪明的他还在中间留了一道闸口，把自己的大抄网安放在了里面，想逃跑的鱼儿还得过了这个网兜再说。布置好了下游，那么是时候将上游的来水彻底断绝了，而带来的塑料布就是用在这的。只见自强将其摊开，拖入到溪水之中，仔细地覆盖在水坝之上，底部用小石块将其压实，不够长也没有关系。自强的背篓里还有一些透明的塑料膜，今天可是做足了准备而来的。同样的方法将水坝围得严严实实，水流肉眼可见地变得小了许多，只剩下少许从底下渗出，但这已经无关紧要了。正当我以为可以进去大丰收的时候，自强提着柴刀钻进了一旁的树丛里，没过一会从里面拖出来一捆树枝和一根木棍，丢在河滩里，似乎觉得还不够，又搞了一捆出来，这才抄起木棍向着树枝怼去。为了能快速将其捣烂，自强还摸了几把石子丢了进去。这是要做什么呢？原来这些树叶中含有轻微的毒素，只要将其捣碎，混合着叶子汁液的溪水，就能将鱼统统麻翻，这样抓起来就不费吹灰之力了。认真地砸了半天，一抬头看到一只小王八想要逃离这块不干净了的水域，自强只是好奇地抓来了玩了一下，实在是太小了，还是让它回归自然长大了再说吧。这时树枝已经变成了一团碎屑，棕色的汁液从底部缓缓渗出，流到河道里，像是放了某种生化武器。大鱼已经开始坚持不住翻起了肚皮，还扛得住的也躲在洞里瑟瑟发抖。而自强还没有停下，直到把这坨东西捣得不能再烂，甚至把这些残渣抛到了水里进行精确投毒，真是做到了物尽其用，没有一丝一毫的浪费。忙活了这么久，也是时候到了收获的时间。翻着白眼的鱼已经没有了逃跑的能力，任由自强捡拾起来。就算还能活动的鱼儿，活力也是大不如前，随便2下也是轻松拿下，连平时最难抓的泥鳅也不在话下。就这样，自强沿着河滩往下走去，一路上的鱼也只能用白捡来形容了，大鱼小鱼他都没有放过，就连黄鳝都有。来到水深的地方，也是终于见到了大鱼，不过这里水太多，药性都被稀释掉了，依旧矫健的大鱼并没有让他抓住，那么只好暂且放他一马。来到网兜前，好家伙，里面也是存了不少鱼。收起这些收获，自强带着网兜找起了刚才的跑掉的大鱼，也许是游到了外边吸了几口高浓度生化药剂，这时已经翻着肚皮在河面上仰泳了。抄起来一看，那可是真不小啊，都抵得上之前的所有收获了。眼见着是把这里大大小小的鱼都抓完了，自强回到了水坝处，收好了这袋鱼，拆掉了水坝上的塑料布，水流又重新哗哗地往下流去。收拾好自己的东西，他还不忘将水坝也拆了一部分，好让这里的生态恢复到他来时的模样，这样他下次再来的时候，也许又能抓到这么多鱼了。男孩在地里居然捡到了一只兔子，兴高采烈地带回了家，并和奶奶一起给他做了个高端大气的窝。今天自强早早地背着背篓向着地里走去，来割点为数不多的红薯藤拿去喂猪。这片地里的红薯藤长得稀稀疏疏，正当他认真地割着猪草，边上出现了一只兔子，而自强背对着他还没有发现，直到他转过身来割完了眼前的一撮，才看到地上怎么有个洞。走近一看，里面躲着只大兔子。自强看了看这个2头通的洞，确认是兔子打的无疑，拿着刀柄捅了捅，兔子似乎很害怕，躲在里面不敢出来。都说兔子急了也会咬人，兔子怕，自强也同样有些怕，拿了根树枝左右试探了一遍，才发现原来是只呆兔子。这就好办了，一把逮住兔耳朵，就把它从洞里揪了出来。这只憨憨兔子也不知道从哪里跑出来的，就算放到了地上也不见跑。既然这样，也不用管它了，还是先把这个洞给填上再说，毕竟以后还要种东西的。
这2个大窟窿在这里肯定不行。自强用柴刀毁掉了这个洞。兔子呆若木鸡地坐在地上一动不动。这么乖的兔兔也不用绑了，就直接丢到背篓里吧。自强也不再理他，自顾自地收起了红薯藤。接着他又来到了早已枯萎的玉米地里，玉米杆子上挂着老得过头的豇豆，再不收了怕不是都要黄了。为了能更快地收起豆子，自强把背篓放在地上，这本是兔子逃跑的好时机。可等自强在里面摘了一圈回来，就算背篓倒在了地上，也没见兔子跑路。自强也是没有见过这么乖的兔子，于是决定回家把它当作宠物养起来。懵懂的兔子在不知不觉中居然逃过了一劫，也不知道该说它傻还是说它聪明了。就这样，自强手里抱着豇豆，背篓里装着兔子和红薯藤回了家。回到家中，奶奶正在喂鸡。自强首先就叫奶奶看下自己捡到的兔子，问了奶奶哪里可以养起它，正好家里有个塑料箩筐可以安置它。为了点兔子爱吃的红薯藤，在上面加了个盖子，先让兔子在里面待一晚。明天自强准备给它打造一个全新的兔窝。就这样，在自强的期待中，时间来到了第2天，他一起来就来撸起了兔子。胆小的兔子似乎还没有很好的适应新环境，昨晚喂的红薯藤那是一点也没吃。在和奶奶商议后，自强拎起柴刀就出了门。他来到后山之中，挑了几棵细长的竹子就收集了起来，捆扎牢固后向着家里拖去。家里奶奶也并没有闲着，她已经制作好了打造兔笼用得到的龙骨，沿着规划好的孔洞插入到地面中。这时自强也回来了，奶奶接手过竹竿，两人就紧锣密鼓地开始接下来的工作。就是这个剧2个人始终没有在同一频道上，但奶奶还是全程让自强参与了进去，这样亲手制作的东西才更有成就感。用棒子测量出需要锯的长度，放在竹竿上比划了一下，将剩余的都锯成了相同的长度，而后在竹筒上浅浅地锯出2道凹槽，由自强在一旁开出洞。这些洞就是在安装的时候用的。只见奶奶在左右两边分别将竹筒插进了木杆子里，随后前后也同样安放进2根竹筒。可以看到奶奶开的孔洞位置非常精准，在手艺这一块那可是真做到了家有一老如有一宝。之后只要交替着将竹筒一一安放进去，很快就得到一个既通风又美观的兔笼。自强迫不及待地将大兔子放了进去，顶上盖上2片破石棉瓦，整个兔笼也算大功告成了。贴心的他还拿来不穿的旧衣服给兔子作为睡觉的床铺，至此这只笨兔子也算成为了家里的一员了。